大家好，今天我们要做 Northland Cruises， 叫 Orkney Islands Scotland， 我们一直往北走。这个船真大呀，我们要是见到好多东西在那个 island， 我们还要去个特别老的那个 Scarab Ray， 一个原始时代的一个 village。 我们一会儿就要 board 这个船了，来跟我走吧。上船 North Link Ferries， 记得它的牌子。这个呢就是那个，就是这边呢就是那大船了，真大，比我想的大。这边呢我们大概要坐5个小时，所以挺长时间的要坐，因为它要我们坐船一直到那个卡布，在沃克尼这个地儿。我的现在能听到海鸥叫，我现在就在想，在那个海鸥在沃克尼那边呢，这就是那个船了，我们一会儿就要走那。哇，走。Hello. Over here. Hello. Boarding car is there for me? Yes, for my family. Thank you. So you have in pods 9 and 10. Uh huh. Okay, okay. Yeah, so those are the pods, but I'll get you into the pod lounges. Okay. Okay. Thank you. So you're up the stairs here, you're going around to the right.Along the corridor, you'll see the door on the right. So, along the corridor. So, you're going up the stairs here. Okay. Opposite staircase, go up the stairs, turn right, and go along the corridor, and the door is on the right. Okay, side. So 9 and 10. 9 and 10. Okay. That's one. And might be an 11 as well. Yeah. Wow. Thank you. It's 9 and 10.跳上去，我们现在要上去，在我们那个 pod， turn right， right， 我们的 pod 应该在这儿，对，这真、哦，我们现在在船上面呢，哇，你们看，这是 Ring of Broadgar， 我们现在要用一下这个卡来进去。On the pod. This light is currently switched on. The assembly stations are the places on the green and white sign with an arrow in each corner pointing inwards to a picture of a family group. There are 2 assembly stations on this vessel. 我们的船要准备走了。再见，艾伯丁。真漂亮。真漂亮啊，再见船，再见阿伯丁，再见，海鸥真多，再见。这个大船，那边就是阿伯丁城市了。其实我现在跟阿伯丁说拜拜，拜拜阿伯丁。我们昨天就在那边，我再见阿伯丁。还有在跟我说拜拜呢。
我们现在到了这样，有个特别大的 smoke 的东西，再稍微热一点。哇！我们在走弯呢，我们一会儿要出去一个 port。船的这儿有个海鸥，我站了一个，我们的斜方。这就是我们昨天去的 beach， 就在这儿。再见啊，本丁，我下次再回来吧。再见、啊。水真急，今天呢，我们现在要试验在这种这么大的船上吃。这个呢是 Orkney 的 steak pie， 这是它的 pie， 然后是它的肉，然后才米饭和 peas。这是 salmon 的，然后这还有我们的 pudding， 它是 caramel and toffee top。那我现在要先吃这个，这个呢，我要先吃我的 starter， 它是里面有 salmon 和这个 bread， 我先吃吧。漂亮，它的这个呢就很咸，然后呢，我觉得它这个 dough 呢，因为我刚才也弄了，就太 soft。可是在船上吃呢，有个不一样的就是，你可以 feel 这个船在 vibrating 吃的时候，而且呢，吃起来就更舒服，感觉真的是更像你真的在吃这种海里的东西。这个呢是 Orkney 生产的牛肉，然后这个是 Orkney steak pie。那我先吃吧，它这儿也有米饭。很 tender。很远很远，有一个岛，就是我们去的岛 Orkney。然后呢，它这个就是那个牛，嗯，嗯，特别好吃。可是船上是只要是它在 vibrating 这个船就可以 feel 它在动，然后我又可以看到那个特别大的海浪。这很美，我们现在在唇系上面。我是那要去 treacle 加 caramel 的 tart， 我来吃一口。这还有一个小 raspberry 和一个姑娘呢，还要再吃一口。闻起来特别香，
有点 cinnamon 的吧，不过是上面撒了一点 cinnamon。嗯，非常甜。我现在尝一口这个，这是 cream 加的酱。嗯，这很 cinnamon 的吧？其实，我特别喜欢吃。Delicious. Very juicy. Much love delicacy. 我们的全上的吃饭先到这了。我们现在呢，来转一转这全看，帮你们看有什么东西。这个呢是餐馆。人家还是自助餐，然后这样呢就可以到外面来。这个呢就是那餐馆，我试试让你看。这样呢有个 Viking 店，就是专门给小孩玩的地儿，对，给小孩玩的。在排长队来吃饭呢。Thank you。这儿呢有 Maho Shetland Island， 可是呢我不吃这个 island， 我们是 Orkney， 这个是 Shetland， 就它另外一个可以停的地儿。我让你再看看还有什么。这我觉得是它的标志，到处都有。你看这里有什么东西？哦，这也是个路，也是个餐馆。不要走。哦，看看。这是哪？哦，对，这是 cinema reclining seats shop games and bar and pop lounge。我们来这看看吧。嗯，这有些画，但是我们也会去这个店 ，The Ring of Broadgar， 来吃。这儿呢还有一个 pod， 像个 lounge 一样，然后这儿你可以在这儿玩东西。外面呢就是大海，也就是那个 wind turbine。我们往前走。我们再看看，嗯，直接我回去那个路上去了，又要回去这儿了，我来过去一下。它还有厕所和沙碗呢，可以洗澡在这儿。哦，而这儿呢就是退的厕所，这儿呢有 pot lounge one。然后这儿就是沙瓦，沙瓦就是你可以洗澡的地儿了。嗯，现在还能洗澡在这儿，还挺不错的。这儿一定 water system 挺好的。然后呢，这儿又有小 pod， 我让你看看吧。哦，你看这边，先让你看一下这边。这儿有个 cinema。可是现在关不住嘛，车这可以坐下。大 screen。嗯，我再看看这里有什么。这床可真大呀，好多东西可在里边呢。嗯，我现在呢要去那个 shop 来看看买了纪念品。走。Hello. Hi there. 这好多东西啊！你看这个 North Link Ferry， 我们都看这个 North Link Ferry。Thank you.
推出这个 shop 里有好多纪念品，就像这个笔，上面写着 Northlink Fairies。 嗯，它有好多东西，在这里边，就小一点的店。它这里有很多 postcards， 然后很多 magnets， 我们要去就是这儿 ，Orkney。 嗯，这里也有，是 Shetland Island， 不是这儿。好，我现在买了两样东西，一个是这个 Northlink Cruises 的一个 postcard 这种，或者就写个 card。我还买了一个 Orkney 的一个。 总之，我们一会儿要去的，就一会儿到这地儿。